2024印尼移工文化嘉年华今天盛大举办，新北市劳工局特别邀请到有印尼周杰伦之称的情歌歌手深情开唱，吸引上万人涌入板桥市民广场，劳工局长也亲自到场，感谢新住民朋友们对台湾的付出。一句句唱的深情，号称印尼周杰伦歌手 Danny Chaknan 现场演唱，台下破万人听得如痴如醉，还有印尼国旗飘扬空中，充满异国风情。2024印尼移工嘉年华在新北盛大举办，周边摊贩提供印尼当地料理，要给新住民满满家乡味。用当地习俗切姜黄饭，祝福活动圆满成功。劳工局长更用印尼语和大家打招呼。